您也深受打呼很大声的困扰吗？还因此影响到枕边人的睡眠？医师指出打呼者容易引起所谓的睡眠呼吸中止症，进而诱发心血管疾病的风险也跟着提高。就是舌头会顶住前面，就是用嘴巴呼吸，就是我会戴耳塞，然后或者是就干脆不睡，因为很大声。好像都是从这边发出来的，就类似这样，这样子。当真爱遇上打呼造成的睡眠障碍，刘小姐不忍了，拿手机录下呼声实况，跟男友抗议噪音公害。我给他看他有多吵，自己没有感觉，醒来的时候早上，然后朋友说，你打呼很大声，很难睡。打呼的人就不想要跟他同房，或是跟老婆分房睡，他的家庭生活就受到影响，跟社会的参与度下降，比较容易有负面思考，或是有一些忧郁的情形。林先生因为打呼让亲友反感，决定就医寻求解方。原来打呼的问题来自鼻中隔弯曲，造成呼吸道阻塞。医师从改善结构异常解决，但打呼除了引发社交障碍，还可能并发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危害健康。如果是一个病态性的呼吸中止，有些人10秒，有些人20秒，甚至1分钟，一次呼吸中止时间越久，日后它发生心血管跟脑血管疾病的风险就越高，像高血压、心脏病、脑中风所产生的后遗症会致命。医师说，打呼声量无关睡眠的香甜，但绝对影响枕边人跟自己的生活品质。如果你是年过40的男性，身材中广，还喜欢睡前喝酒吃宵夜，就要更留意打呼背后潜在的风险。大爱新闻刘伯明、乔祖玉台州报道。